零基础学 IT， 月薪过万就来黑马程序员，黑马程序员成就 IT 黑马。那今天最后一节课呢，我们来学习另外两个啊，是另外两个扩展。那么这两个扩展呢，比前面的其他东西呢都有点意思啊，特别是第三个叫别名机制。那么别名机制呢，我们换一句话来说，它是干嘛的啊？那么 Linux 本身里面呢有很多的一些指令是吧？哎，那大家有没有想过哪一天我们自己造一些自己的指令呢？有是吧？好，那这次给你们机会。第三个别名，它就能够帮我们去实现我们的梦想啊。它的作用呢就是相当于创建一些属于我们自己的自定义的一个命令，就这么一个作用。啊，那举个例子啊，例如，那我们在 Windows 下，哎，有一个叫 CLS 的这么一个命令，之前演示过，干嘛的了？清屏是吧？哎 ，CLS。那有的人呢 ，Windows 用惯了，他到 Linux 下啊，也想用这个 CLS， 那么来用一下看看啊 ，CLS。他报了一个错啊，说 CLS command not found， 说没有这个命令，哎，没有这个命令。那么没有这个命令呢，那我就是想用它怎么办呢？哎，我就不喜欢用 Ctrl 加 L， 就不喜欢用这个 clear， 特别这个 clear C L E A R 得敲一堆，而且呢这个键盘方向呢还是先左，哎，再右，再左，再左，再左，这个顺序很不爽。但是我如果说我们用 CLS， 你看看左右左，就感觉很习惯的一个顺序是吧？左边嘛，右边，再左边，很习惯的一个顺序。那么这时候的话，我就想用这个 CLS， 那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呢？哎，也就是我们需要去面临的问题了啊。那么在 Linux 下啊，可能呢因为没有这个命令，哎，而不习惯清屏，而不习惯清屏。那么现在的话，我们就可以，哎，就可以通过我们的这个别名机制啊，别名机制来解决这个问题。哎，怎么解决呢？就是得保证有这个命令，那这个命令就需要我们去创造了啊，可以自己创造出 CLS 命令。这个呢是我们的一个案例。那这个案例有了之后，要给大家介绍一下啊，这个别名机制它是怎么去做的啊。那么别名机制呢，它是依靠一个映射文件，一个映射文件，什么映射文件？叫别名映射文件。那别名的话就是其他的名字，这个好理解吧？映射呢？映射好理解吗？映射是什么意思？那么映射这个东西呢都见过啊，来给大家示范一下。绿绿的右边，哎，花朵，哎，青青的，哎，青青的草地，嗯，然后哎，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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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想干嘛呀？对啊，这个不要连线嘛，这个咱以前一年级就做过的啊，就是左边和右边找合适的词给它连到一起吧。哎，蓝蓝的，蓝蓝的，哎，后面呢？天空，我还没连线呢，不着急啊。绿绿的。绿绿的天空啊，也是够可以的啊。嗯，蓝蓝的天空，然后青青的草地，绿绿的，不好连了啊，不好连了啊，鲜艳的吧，啊，或者说这个还是绿绿的，但那个不变，然后呢，后面改成哎鲜艳的花朵。啊，那这样连的话，我们要连线，那是不是可以通过这条线啊？比如说蓝蓝的天空，哎，鲜艳的花朵，绿绿的草地，是吧？那这个呢是以前我们在一年级做的这个连线。那其实这个连线呢，换一个词来说，它其实就是映射，映射，映射就是其实一个东西对应着另外一个东西啊，这个就称之为叫映射啊。啊，这个词最早什么时候接触的呢？是数学里面，但是再往前追溯呢，就是小学语文。但当时不是叫映射，当时如果讲映射的话，那可能都题目都看不懂，都叫连一连啊，都叫连一连，哎，这个是最早的映射啊。
那么映射文件在哪呢？这个映射文件呢，在我们的当前用户加目录下有一个文件叫.bash.bashrc， 有这么一个文件，当前用户加目录下。哎，有没有说哪个用户加目录？没说吧？那说明每个人都可以通过这个别名映射文件来进行自己命令的一个创造啊，这个是这个文件啊，当前用户的加目录下。那 OK， 我们打开看看啊 ，cat， 哎，当前用户加目录下.bashrc 里面是不是有东西啊？哎，有东西，行，那这样的话，我们通过 vim 打开吧 ，vim 打开它。第一行这个呢，蓝色的这个，我们在这里面称之为叫注释，称之为叫注释，注释就是解释说明的作用，它不起任何作用啊，这个叫注释啊。然后呢，下面这个呢又是注释啊，叫 user specific 啊，这个呢表示声明的 alias 呢叫别名，加 es 表示复数，表示复数 and functions 呢叫功能或者说函数。这也是个说明，然后下面这三个就是别名定义的一个语法了，就是别名定义的语法了。所以我们主要看的就是五六七这三行，看它怎么写的。那这里面他给我们举了个例子啊，说 alias 别名，谁的别名呢 ？rm 等于 rm 杠 i， 那这句话的意思就是，其实你在命令行里面输 rm 就相当于是 rm 杠 i。MV 命令呢就是 MV 杠 I,CP 就是 CP 杠 I。哎，其实都是一样的啊。那这样的话我们仿照它这种形式，那接下来这个问题咱看看该怎么去解决。我要解决，我要能用 CLS。应该先写 ALIS， 后面呢要不要空格呀？空格啊，什么？CLS 等于引号等于谁？咱清屏是不是有本身有两种方式，一个是 Ctrl L， 一个是 CLER。 那这个时候我应该写 Ctrl L 还是 Clear？ 为什么不用 Ctrl 加 L 啊？因为 Ctrl 加 L 是什么呀？快捷键啊，所以呢这地方不能输 Ctrl 加 L， 应该输命令，命令不就是 Clear 吗？所以 CLER。好，写完之后不要忘了一件事，保存并且退出啊，保存并且退出。那这个命令就是我们新加进来的，哎，这个别名。那么别名的话，我们加好之后呢，先来验证一下，看它生不生效。那么如果生效的话，那我们后面呢再想自己创造一些其他命令，那我们就可以往里面去放了啊。这个呢路径，哎，这下面的.bashrc。啊，空格给它加一下，嗯，行，不要忘了保存退出啊，退出 WQ。好了，那现在我们先试一下 clear， 看什么生效，没问题吧？好 ，CLS 看看啊，哎，它还提示我们找到，哎，不需要重启啊，注意，当我们改了这个 bashrc 之后，需要去重新登录一下当前账号，哎，注意的问题，这个问题就需要注意了啊，哎，注意。那么如果说想这个新的创造的命令啊，新创建的命令，新创造的命令，嗯，这个命令啊要能够生效，我们必须呢要重新登录我们的当前用户，重新登录当前用户。那么至于重新登录当前用户的方式有很多种，这个呢就无所谓了。那比如说，哎，我重启也好啊，关机也好，再重新开机也行。再或者说，哎，我想通过这里面，哎，注销 root 重新登录也可以，这个没有问题。你只要保证你重新登录了，那就行了。那这个地方呢，我们就先使用注销登录吧。切换不着急，切换命令咱还没讲呢啊，所以先不用切换命令，咱直接呢点几下就行了啊。切换用户，行，切换用户之后呢，咱来重新登录一下，重新登录一下啊 ，root， 我
好了，进来了啊！进来之后打开终端，哎，我们先呢输一点命令，比如 ls 啊，这里面没东西啊 ，ls， 来再来个杠 la 吧，多一点，是不是有这么多东西了？哎，那现在呢，我想通过之前的清屏，是不是还没问题？然后呢 ，Ctrl 加 L 是不是也没问题？行，最后的命令咱来看一下，我们刚创建那个叫 CLS， 你看它管不管用？走啊，走！哎，是不是也生效了呀？哎，那这样的话 ，CLS 本身没有，结果呢，通过我的一编辑，哎，这时候呢，它也能当什么来用呢？当做系统内置的指令来用了，是不是？啊，所以以后的话，如果有一些指令你敲着不习惯，哎，怎么的啊？自己改嘛。哎，自己创造啊，自己创造，哎，这也是可以的啊，哎，这是比较方便的一个功能，哎，那假设呢，比如说这个关机，立即关机，立即关机呢，咱每次要输，比如说 init 零啊，或者说下档杠 h 杠 no 啊，是吧？那我觉得嫌麻烦 ，vim 哎下面的点儿 bishrc 哎，我觉得关机麻烦怎么办？啊，我给它换一个嘛，比如说这地方我写个东西 a。哎 ，alias， 然后我就写个，就写一个字符就可以啊。比如说我输入一个 q， 哎，然后等于这里面你补全就是了，就补全就是 shut down， 哎 ，shut down shut down， 然后杠 h， 哎 ，no， 嗯 ，q 重复了是吧？那如果重复的话，你可以找一些不重复的嘛，比如说关机。是吧？啊，很简单的一个短语是吧？自己记住就行了。哎，看自己的习惯。那么写好之后保存，保存退出，然后呢，你再去重新切换用户，从以后开始这个关机命令就生效了，以后关机，关机就行了，按下回车，是吧？当然我现在没有重新登录，所以这个命令肯定还没有的。啊，你需要重新的去登录一下，它生效了。哎，所以以后呢，遇到一些比较长的一些命令记不住，哎，咱就这么来。比较方便啊，很方便的一个操作，嗯，那必须要重新登录，你不重新登录肯定是没有用的啊。行，那么这是第三个啊，这个功能呢还是比较实用的，比较实用的啊，哎，特别是你有这个之前使用 Windows 命令行的这么一个习惯，然后到 Linux 下呢不习惯了，哎，你可以呢去定一下这个别名。啊，最后一个呢是关于退出方式这块。那么退出方式呢，我们先回顾一下，在之前我们讲 VIM 的时候呢，退出用什么呀 ？VIM， 哎，中，哎，如果说我要退出一个编辑的文件，编辑的文件可以呢使用冒号 Q 是吧？那或者呢？或者冒号 WQ 是吧？那再或者加个叹号，对不对？那这个地方的话，这个 Q 和 WQ 到这个地方，我就建议大家以后不要用了，建议以后不要用了啊。有个更好的命令，哎，那么除了上面的哎这个语法之外，哎，我们的 VIM 呢还支持另外，哎，另外的一个保存。退出方法合二为一了，叫什么呢？叫冒号 x， 叫冒号 x， 啊，这个比前面两个都好用，比前面两个都好用。如果你这个文件没有被编辑，那 x 只是表示直接退出；如果你这个文件有被编辑了，那就是保存并退出。所以这两个命令相当于是合二为一了，变成了一个 x。那我们可以试一下啊。让试一下啊，比如说这个地方呢，我还打开这个 VIM， 然后呢，我的加目录下，我直接去加目录下吧。VIM PSSWD， 哎，然后呢退出了，冒号 X， 哎就出来了。那么这个时候，如果说我编了东西呢，比如说我把这行删了，哎再删一行，冒号 X。一个是你少打了一个字母，是不是？另外一个就是它的好处，哎，离得近，哎，有的确离得近啊。
在左下角，的确是很近啊，这个都发现了啊。嗯。X 啊 ，X 叫另外一种保存退出方式。那么要说明的呢？说明几点？第一点，第一点要说的就是这个 X 啊，冒号 X 啊，冒号 X 在文件没有修改的情况下，哎，表示直接退出，表示直接退出。啊，然后呢，在文件修改的情况下，哎，修改的情况下表示保存并退出，这第一个要说的，它很灵活。如果你没改，那就相当于冒号 Q； 如果你改了，就相当于冒号 WQ， 这第一个要说的。那么这两个的话，到底有什么影响？这是第二个要说的了。以后呢，咱在用的时候，为什么说建议大家用冒号 X 而不建议用 Q 或者说 WQ， 是有原因的啊。那么这个原因在哪呢？就是如果文件没有被修改，但是有的人会习惯用什么？即使你文件没有改，我也习惯用 WQ， 有没有？肯定有这样的人，能不能用？肯定能用，肯定是能用的啊。那为什么说一定要严格区分呢？如果文件没有被修改，但是使用了 WQ 来进行退出的话，哎，退出的话，那么则文件的修改时间会被更新吧？咱们不用修改这个词了啊，会被更新。但是如果文件没有被修改，哎，我们使用的是 X 进行退出的话，啊，退出的话啊，则文件修改时间是不会被更新的。按 Q 没问题啊，怕就怕什么？怕就怕一个是你要记两个命令，我觉得不方便；另外一个就是万一有的人顺手了 ，WQ 呢？怎么办呢？啊，而且 WQ 本身还挨在一起，这两个挺近的啊，万一插键盘插到了怎么办？对吧？这个咱们都不能保证啊，所以呢，我就建议大家，哎，可以把这两个东西呢当做备用，主要用冒号 X 比较灵活。那这个东西怎么去验证？咱们来看一下啊 ，LS 杠 L， 那么先来看谁呢？看这个 passwd。passwd 或者看它吧，我们看这个时间，这个时间呢是25号8点32分，8点32分，时间不一样吧？行，那么打开这个 password， vrm passwd 啊，是这个啊，看清楚了，打开它之后，然后呢，我先用冒号 x， 然后呢？再来看一下这个时间，8点32分，变了吗？没变，是吧？行，然后我再打开这个文件，但是这个时候我用 WQ， 变不变？变了，是吧？哎，说明它修改时间变了啊。那这个呢，就是它的差异。WQ 呢，是不管你的文件有没有被修改，我都需要去更新你的时间，但是冒号 X 不一样啊，而且冒号 X 它本身就具备退出的功能，所以呢，用冒号 X 是比较方便的。那有同学会有这么一个疑问，这个修改时间对于我后面到底有没有影响啊？哪怕时间变了又怎么样啊？哎，如果时间变了，对于我们后期的影响还是比较大的。第一个，有同学说日志，的确这是一方面。如果你的修改时间假设是现在这个时间，那我可能认为计算机对这个文件进行了操作了，并且内容可能有变化，是不是？出了错误会赖到你。哎，可能会有这么个看法啊。但是如果我用冒号 X 退出的话，你没有修改，你时间不变呢。哎，所以呢，这样的话你会觉得啊，这个文件最近应该没有被修改过。但是你用 WQ 就不能保证了啊，它会误导你，让你认为这个文件最近被改过了。
倒不是心里毛毛的啊。那么这是一个方面吧，其实最主要影响什么？最主要影响我们后面有一个软件的安装方式，叫这个编译啊。像这个 C 语言，它编写的一些这个软件都需要去编译的。那么编译的话，编译这个操作会影响我们的文件修改时间啊，编译会影响文件的修改时间的。那你万一你手动把这个时间给通过 WQ 让它更新了，那你看到这个时间的时候，你还认为这个软件可能是刚编译的，这个就不大好了啊，这个就不大好了，啊，所以主要还是会混淆我们对这个文件的一个更新时间，啊，主要是会混淆，啊，混淆是吧？混淆用户对文件的修改时间的一个认定啊，主要会影响它。那因此呢，最后的话就是建议大家以后呢用这个冒号 X 来替代保存退出啊，建议以后呢我们使用的是冒号 X 啊来进行对文件的保存退出。但是不要使用 X， 哎，重要的话说三遍啊，不要使用 X， 这 X 和上面的 X 有什么区别？对，大写的，因为大写 X 有它特殊的含义，什么含义？大家可以自己去试一下。试试就试试是吧？试试呗。你要是会爆炸的话，赶紧抱着电脑出去爆炸啊！啊，来试一下啊，大 X。对，大 X 是对文件进行加密的。比如说我输了个密码，然后再确认密码。那怕什么呢？怕就怕你自己不知道大 X 加密的，你输完之后，然后你再打开这个文件，然后我来问我，老师这是怎么回事啊？最怕这种情况啊，所以千万不要把这个小 X 看成大 X， 因为刚才加密了，所以这时候我打开文件就需要加密了。下面会告诉我，已加密。怎么解密啊？X 不输密码不就行了吗？再走 X， 然后密码留空，按两次。密码忘了我也没辙啊，我不知道你密码，我打不开啊，所以密码忘了就没辙了啊。所以千万不要把这个大 X 啊看成那个小 X， 因为大 X 和小 X 呢长得还挺像的。加密对，也得退出嘛，退出之后才能生效嘛。试一下嘛，大 X， 123，123，Q， 不用保存，不用保存啊，不用保存就生效了啊。哎，不生效，那还得保存啊，还得保存。但这个键呢，我还是建议大家慎用吧，大 X 啊。万一你输了密码之后，你又没注意，结果呢，文件打不开了啊。那么大 X 啊，表示哎，对文件进行一个加密操作啊。加密？对啊，加密啊，没问题啊。